当夜幕降临，你还只想自己一个人待会儿的时候，此刻不如看一集解压的雪边剑奏，这是缓解压力的专属配方，保准你看完之后能消除心头的焦躁。我猜现在你手机的电量在70%左右吧。如果你还在用右手刷着视频，留下来吱个声儿，接下来谁都别搭理，把左脚搭在右脚上，和我一起开启今天只属于你一个人的静谧时刻。当天上的云层快速聚集的时候，眼前的这个男人马上要见证一场史无前例的暴风雪。经验丰富的他知道要在风雪来临之前找到一处地方藏起来。眼前的地方被巨石所环绕，这些巨石至少能抵御10级的大风。拐角处还有一个缝隙，缝隙清理干净之后，可以在里面生火取暖。篝火刚刚腾起一丝暖意，暴风雪的前奏已经开始响起，雪里面掺杂着碎冰，这是暴风雪来临的前兆。卡尔知道他需要加快速度了，他采用的是一种非常实用的干砌石墙技术，将岩石一层压着一层紧密排列，利用它们自身的重量和摩擦力来形成一个稳固的结构。石墙虽然只有1.5米的高度，却是一个至关重要的防护屏障。接下来是关键的一步，他把帐篷上面的防雨布盖在岩石上，防雨布的4角用防风绳以登山扣的形式牢牢锚定在周围的巨石上。但对抗10级强风，还需要把几十斤重的岩石沿着防雨布压上一层。瞬间暴雪吞噬了整片森林，而卡尔的岩石小屋里却散发着温暖的气息。他现在需要做的就是收集大量的柴火放到庇护所里面。刚进入小屋的他就能感觉到有一种热气扑面而来。把柴火放好之后，卡尔决定先做晚饭。肉冲洗干净之后，他用铲子铲出来一些炭火，因为里面的温度实在是太高了。把锅放在炭火上之后，淋上了橄榄油，把肉放进高温的油锅内。趁着煎肉的时候，卡尔用他盖的毯子把门口的漏风处完全封闭，并且拴在了一起。当肉被煎出油脂的时候，肉的香味混合着油脂的香味扑鼻而来。现在外面冰天雪地，而小屋内的炭火中心达到了700度左右。他把青椒放在了炭火的边缘烤制。切完配菜之后，一顿高油脂配合着有营养的蔬菜，让卡尔得到了味蕾和饱腹的双重享受。接下来他在土地里埋进了一些炭火，然后把防潮垫铺在了上面，形成了一个天然的土炕。此时夜幕已经降临，外面的温度越来越低。让卡尔没有想到的是，他的岩石壁炉非常的费柴火，他不得不出去收集更多的柴火放进了庇护所里面。他希望这些大的木头可以帮他撑过这一晚。一会儿的时间，屋顶已经有了很多的积雪，清理过后，他终于可以安心的回到小屋内。在冰天雪地的无人山顶上，能喝一杯烧开的水，还有什么比这更幸福的事情呢？此时外面的雪已经摁下了暂停键，卡尔夜里也不用再清理屋顶，他终于可以守着他自己建造的岩石小屋内温暖的睡一觉了。如果此时你能躺在一个不用你担心并且很舒适的地方，那你的幸福指数就已经超越地球上80%的人了。